追逐陈毅的脚步，我们一起变得更优秀。大波奇娱乐界欢迎大家订阅点赞，不要忘记打开小铃铛呀。陈毅，你追世界，我们追你背影，在追逐你的路上，我们也在努力变得更优秀。在这个充满竞争与挑战的世界里，每个人都在追求自己的梦想和成功，而你，陈毅，是我们心中的明星偶像，是我们向往的目标。你的努力和成就激励住我们，让我们愿意为了追寻你的足迹而不断进步。你的演艺之路就像一颗璀璨的星星，闪耀着无尽的光芒。你在舞台上的每一个动作，每一个表情都让我们为之动容。你的演技精湛，情感细腻，每一次的演出都能够触动观众的心灵。我们在观赏你的表演时，仿佛能够看到一个个真实而感人的故事在你身上上演，然而背后的付出和努力却是我们所不知道的。我们看到的只是你成功的一瞬，却无法感受到你在背后所经历的艰辛和挫折。你用汗水和泪水浇灌着自己的梦想，一步步走向了成功的道路。正是因为你的坚持和努力，才让我们对你充满了敬意和钦佩。你用自己的行动证明了，只要有梦想并为之努力奋斗，就一定能够实现自己的目标。你的成功不仅是对自己的肯定，也是对所有追逐梦想的人的鼓励和支持。在我们追逐你的同时，我们也在努力变得更优秀。我们明白，只有不断提升自己，才能够与你站在同一个舞台上。无论是学业还是事业，我们都不会松懈，而是不断学习，不断进步。因为我们知道，只有这样才能够离你更近一步，才能够成为你所认可的人。或许你并不熟悉我们每个人，但我们每一份努力和用心都只是因为你。你是我们心中的榜样和偶像，是我们奋斗的目标和动力。无论身处何地，我们都在默默地支持住你，为你加油鼓劲。陈毅，你是我们的骄傲和希望，我们愿意为你付出一切，为你的梦想助力。无论你走到哪里，无论你面对怎样的挑战，我们都会永远站在你的身后为你加油。因为你的成功就是我们的成功，让我们一起追逐你的星辉，一起努力变得更优秀。欢迎在大波奇娱乐界下方点赞留言，不要忘记打开小铃铛呀，咱们下期再见。